平时呢，准备喂狗之前呢，都要看一下那个狗啊。如果那狗精神的，个个都是走来走去啊，反正它都精神，它肯定好动啊。那个不精神的，肯定定在一个角落那种。如果你见到这样，你就马上隔离那个出来。有时候它也不一定是发病啊，有时候它是吃的太饱啊，或者吃的太油腻啊什么的。它的厌食，它有时候它的不舒服啊，那种是短暂的不舒服、不精神的那个不要紧的。你也不懂得是不是生病，你就先隔离出来先，隔离出来观察它。如果它是吃的太饱啊、不精神那种的，它自然会好啊。如果它是有病了，你就用药给它了。你可以打那个沙拉沙星啊，或者打那个恩诺沙星啊这种啊。这样做呢，它就里面的没有都没有传染的。那种是及早发现、及早隔离的，不容易传染到其他狗。有时候它是自己打架啊，什么伤到它，那狗它也不精神呢。反正你见它不精神，你就隔离先，隔离出来再观察的。因为你一时你还不懂它是发病啊，还是打架伤到它了什么，你不知道，所以先隔离出来。隔离出来看它有病你就用药，没有病它就是短暂不舒服那种，它自然好，也不用用药了。有时候它吃太饱，它也有这种状况啊，或者是吃的太油腻也有这种状况。所以你见到这样，你先隔离人。反正你每天去喂的时候，你都要观察一下，这样就可以防得没有什么大的病传染啊，什么大的问题。如果有一只啊，你一两只这样，你发现得早，它也治得好啊。如果你做的不好，你给它病重了，你治它，比如你那个小狗刚买了100块，你治疗它用的药费都100了，你都可以买得另外一条新的小狗一样，所以算起来是不合算的，是违不过的。所以你经常观察的好了，预防好了，就没有费那么多那个药钱了。要不然他病了，你有的你治不好啊，他挂了你也可以啊。有的你治好了，那个投进去那个药费也很贵啊，算起来也不划算啊。所以要经常都要注意的，每天都注意。我是说你天天去喂它，你都要看它一下，观察一下。你做到这样了，它一般都是成功了，都没有什么问题。那像这样的，它都是看的都是精神的，是没问题的，个个都活跃的很。你一走进来，它就马上过来这样。你看它的活跃了，看它精神了，你还要观察它那个粪便呢。一般那个狗正常的粪便也是好的，有时候你那个粪便它拉出来，它又塞进去，你观察不出来，所以你看那个狗啊，看它精神不精神的呢。现在我在这里说话，它都全部过这里来听我说话这样。像这样的狗都是正常的，没什么问题。要是有个把躲到一个角落边的，那个肯定是不正常的。
有时候它是打架打伤啊，或者吃太饱啊，或者吃太油腻啊，它也有这种短暂不正常，那个它自然恢复啊。不过你不懂它是真的是打伤还是打架受伤还是什么，或者吃太饱了，你还不懂它的情况下，你就先拿它隔离出来。万一它是有病，你就马上用药，它的里面的它就不容易传染到里面。刚开始初步发病，一般它没有传染那么快啊。如果它中了，你在里面呢，它拉尿拉屎出来啊，吐出来那个，其他的狗它吃到了，它肯定传染。所以你刚刚学养狗的，你要注意，天天喂狗，你都要注意观察这种，要早发现早治疗这种，及时治疗，及时的隔离，这样呢一般的成功呢。很多人呢，他说怕养不活什么，当然了，你管理不到位，真的很难养啊。现在精神了，我在这里讲课了的，在这里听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下个视频再慢慢讲其他方面。在这里说一下那个狗啊，你喂它，有时候它很爱吃东西，过一两天或者什么它又不吃啊，这样经常有这种问题啊。我是经常喂那个大细王啊，大细王你每天喂一餐，或者你隔天喂一餐。那种它的效果是什么呢？它的作用是什么？它是可以增强那个狗的食欲，增强那个狗的食欲，还有对那个狗的消化很好的，还增强它长肉、长骨架，还助它睡眠。所以喂那个药对那个狗很有作用啊。等一下在后面我拍个包装给大家看一下。那个大细王啊，它很香的嘛，那个人闻到都想吃，并且那个狗鼻子更加灵，它闻到香香的，它很爱吃的。吃了它的长骨架、长肉，消化得好，食欲增大，睡眠好，有很多作用啊。